姐姐，你看，他欺负我，还恶猫先告状。葡萄对我一点都不留情，他不仅捣乱，还一直黏着你。好了，不要再舔了，果果，快下去。嗯，等我忙完了就陪你玩，好不好？也许身份转变后的未来会变得不同，但我对你的感情永远如我们初见那般诚挚而热烈。